突然有点馋雪糕了，怒买一筐，花费254。吃冰淇淋之前，先来个蛋挞热热嘴。油脂感爆棚，完全吃不到蛋挞液的味道，都是迪拜巧克力的味道。2兜子冰淇淋啊，抓到哪个吃哪个，黑巧的。这个会稍微的苦一点，我还是挺喜欢的。好吃好吃，老朋友啊，六成小小。Amazing！ 哎，倒一勺绿色的，贵价方糕。对比方糕好像没有麻薯，它是有一点点巧克力脆壳在里面的。抹茶红豆味，抹茶味很淡，但吃起来挺清新的，但也不像是绿茶，就是很淡的抹茶味。总的来说，还是它这个薄脆曲奇的会更好吃一点。我去年的一个冰淇淋局，有宝子就等我吃这个，到最后我都没有吃，非常的绵，这草莓味的好吃，草莓芝士慕斯，酸酸甜甜的，非常的绵密，很柔。8次方，吃来吃去，我喜欢的好像就这几个。哦，绿色的，亮绿色啊，我不太喜欢这个，我不太喜欢这个颜色。酸溜溜的，青提加佛手柑。我是说呢，刚想说这是青提味，但感觉还有一股柑橘的味道。外脆里绵密。给家里人留点。还有一个味道，酸甜树莓啊，这个明显好看多了。哇，这个树莓味做的真棒。上一个这个青提佛手柑，它两个味道搞得都很淡，没有很好融合，这个不错。树莓本莓，好吃。上个如果是8分，这个至少有10分。老样子，给家里人留点。继续，糯米糍，青团牛奶口味。哎呦，臭臭的。起跑线大，
我们还有葡萄干，还可以，挺好吃，奶味也挺重的，而且没有很甜。它这个皮子也非常软糯，没有邦邦硬。还这个，还配了个小叉子，哇，好 Q 弹。这个就是我记忆中这种糯米糍的味道。刚那个可能由于是青团皮，它更有韧劲，但这个香草味稍微有点甜了。哦，哇，这个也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雪糕。唯一诟病的点就是它包装太多了。成年人的世界就是这样，不喜欢的都不会买，买的都是自己喜欢吃的。好，哇，开心果味的，它上面写说超浓醇。口腔重置完毕啊！有的。哇，这个开心果味比我想象的重很多。它不是那种顶好吃的开心果味，它就是正浓的味儿。我个人感觉，在我这我可以给它一个及格。它外面这个盒子有点像奥利奥那款雪糕，还可以，油脂感满满，也是没有很甜。流心巧克力，冰的还能流心，我是不太相信的。哦，有一点点，让我想起了原先的中式珠宝。哇，好好吃啊！这个巧克力味好重。甜度好高，我好喜欢。哇，在我这真的可以给个很高分了。刚我吃的那个脆筒里面流心就是这个东西，很棒，这个真的好棒。这我只买了一根，下次批发的时候我要多买点这个。最后一个抹茶收尾，咱们吃个小爽就行啊。这味道真正。很明显的那股抹茶海苔香，我怎么感觉比原先做的好吃了？真的，原先也是抹茶味，但那个会稍微偏甜一点。哇，这是改版了吗？这抹茶香真的好多啊！我真的觉得它改了，跟原先抹茶味不一样啊。我是说这个好像比原先要贵一点了。好吃，真的好吃。个人吃来吃去还是最喜欢这种脆皮雪糕。好吃。哦，爽了。好的，咱们下期再吃。